这里是海埔慈光湖，在观音菩萨殿的前面这边有个明正时期的地图，可以看到道峰港，就是道峰内海，还有台江内海。资料来源《南岭文献丛刊》第二集，可以研究南投港、地头港。名称由来，因为它是在道峰港、道峰内海的港边呢。当然土质松软，不利于形成烂坡，叫烂头港，水加土名作地头港。在南边就是下营，又叫海前营。海前台语是海墘嘛，那个海就是道峰内海啊。海墘我们对，不过是内海，道峰内海。这边地图是道峰港。